那现在呢，我们来看一下 Go 语言的快速开发入门。那前面呢，我们把这些环境啊都搭建好了，对吧？那现在呢，我们就来看几个案例。通过这个案例呢，我们来学习一下 Go 语言的它的一个程序的基本结构以及它的一些语法现象。好，我们来一起看一看。好，现在呢，我们来看一下 Go 语言的一个快速入门。好的，我们来看一看啊。好，我们把这个标题先把它放过来，这是我们 Go 语言的快速入门的一个标题。那么这个这儿我们先看一个需求啊，先看一个需求。我们现在给出一个什么样的需求呢？我们是这样一个需求啊，同学们看一下啊，要求开发一个 Hello.go 程序，然后呢可以输出 Hello World。我们借助这个 Hello World 呢来看一下 Go 程序的基本结构，好吧？好，我们来看看这个案例。好的，我们先把这个案例先把它放过来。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直接用什么呀？我们就使用我们 VS Code 来进行开发。好，启动我们 VS Code。好，把它打开啊，把它打开。那打开过后呢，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目录结构，就是我们在做开发的时候，这个目录结构应该怎么组织。所以说我们要做的第一件事情啊，开发的一个步骤。首先我们先把这个程序的目录结构给大家做一个介绍，就是程序本身是比较简单的，对吧？程序本身是比较简单的，所以说我们这样子啊，我们首先来看一下，就是在开发，看一下啊，开发这个程序时，啊，我们的这个目录结构怎么去处理？怎么处理？对吧？目录结构。那大家看到在这里呢，我也说了这个事儿啊。首先我们在 Windows 开发的步骤，第一个要安装 VS Code， 这个不说了，装上了。第二个呢，就是将 Go 代码写在扩展名为 Hello.go 的文件中。那也就是说 Go 程序或者 Go 它的代码的后缀呢是以 .go 为结尾的。你好像咱们 Java 是 .java 结尾的是吧，.c 是以 C 程序，是 C++ 程序或者是 C 程序的。那么我们 Hello 呢，它的后缀名是 .go， 所以大家要遵循这样的规范。那么这个时候我们组织这个目录结构怎么去做，大家看看这个步骤啊。目录结构呢，画一个图，一般来说是这样子来进行组织的啊。我们 Go 程序的这个目录结构一般是这样处理啊，这样做。首先呢，我们在 D 盘下面已经有一个目录了，就是 Go Project， 对吧？在这个目录下面呢，我们再来创建一个子目录啊，再创建一个子目录。这个子目录我们看就是这样子啊，同学们，我们就直接在这儿写啊，直接在这儿写。打开这个 D 盘，在这里面先建一个什么目录呢？先建一个目录，这个目录呢，我们把它叫做 src 啊 ，src， 这是我们的源代码，对吧 ？src 目录下面呢，我们再创建一个叫做 Go Code 啊，一般是这样写的 ，Go Code 就是我们 Go 代码呢写在这个里边去 ，Go 代码里边我们再写上我们的项目名称 ，project， 看清楚了啊 ，project， 比如说这个将来你第一个项目，比如说我们叫01，我们就写到这儿；第二个项目，比如说我们将来还有第二个项目，我们就 project 02，看没有？那么每个项目里边目录里边咱们去可以写上一个子文件夹，比如说这是一个 main， 再比如说我这还有别的其他的包，对不对？其他的包，比如说其他的像其他我们要做的其他的一些 package 等等。那有时候这个目录结构是怎么样子一种组织形式呢？大家看一下，我们把它点开，大家看看。哎，大家看一下啊，地盘这一个 src
code， 你看这目录结构很清晰啊， project 里面有 src， 里面有 go code， go code 里面呢就是我们的项目，项目里边就这就是一个项目，项目里边呢再是我们的子文件夹，其实一个文件夹呢就对应一个包哦，它是这样子一种管理机制的管理形式的。所以说我们在做开发的时候呢，我们也沿用这种方式。好，我把这个目录结构先给大家放过来，哎，我把它放到这里了，哎，点错了啊，完成。好，目录结构，也就是说我们在开发程序的时候，或者叫开发项目时啊，或者叫开发项目时，项目时，那么 Go 的一个 Go 的目录结构是怎么处理的，它一般是采用这种方式来处理，好吧，咱们一般是采用这种方式来处理。好，那现在这个步骤呢，刚才同学们也看到了，这些都做好了，我们现在在开发，开发的时候怎么样呢，把这个文件打开，注意看啊，我们新建打开我们刚才创建的那个目录，打开它，从那打开到哪里啊，打开到这里，刚才我们建了一个目录叫 Go Project， OK， 好，他说要保不保存，我们不保存，我们不要以前这个了，好，先把这个关掉，他会把刚才这个目录打开来看着啊，我们这儿 project 这些我们先不打开啊， src go code， 然后是目录，对吧，这是目录，我们第一个项目，我们第一个项目里面这个 main 我们先写一个文件，怎么新建文件呢，大家看啊，在这里点新建文件，来吧，咱们写一个，就取名叫 main 点 go 啊，它叫 hello 点 go 吧，咱们叫 hello 点 go 也比较简单， hello 点 go，哎，你看，这就是这个，我先不要了啊。这就是我们的第一个文件。那么我们刚才要做的什么事情呢？看一下它的需求。它的需求是开发一个 Hello 程序，输出 Hello World， 对吧？输出 Hello World。那这个开发的流程呢？第一步，我先说一下啊。第一个，我们先打一个包，这是约定俗成的，我们都要打一个包，比如说是面包。面包，后面我们再一点一点介绍，大家不要着急啊。这个构程序刚开始开发的时候也是有一点小麻烦的，就是它有些约定俗成的东西还挺多。然后呢，我们这块先不用去管它啊，来 ，func main， 好，把这儿往后挪一挪，输出一句话，对不对？输出一句话叫 "Hello World"。那这个时候呢，我们需要用到这儿，用到这个 FMT 是一个包，所以说我要引入一个包，好，我这里做几个介绍啊，代码我做几个介绍，我保存一下，现在就没错了，好，这代码没毛病的啊，这个呢是打一个包，就是这里我们先这样子啊，我们先把这个文件，先把这段代码呢先把它拷贝到我们的目录里面去，啊，这是目录结构开发的步骤，刚才老师已经说了啊，这是开发的时候这个目录是这样写的，那么代码呢写出来了啊，然后代码如下，我把代码呢也放到我们这个地方去，这是第一个目录结构的说明，第二个呢我们代码就写出来了，对吧，代码呢我把它放到我们的笔记里面来，包括这个目录结构是什么样子的我也切过来啊，大家看在这儿，目录结构是不是这样子的，对吧，是这样子的吧，朋友们，好，这是我们的代码，那针对这个代码呢，我说我针对这个代码做一些交代给大家，好，我解释一下 这段代码啊，对代码的说明，对上面上图的一个说明，我们说明几点啊，第一点大家看到 package， 就是第一点我要说明是什么呢，就是 Go 程序的 Go 或叫 Go 文件吧， Go 文件的后缀是点 Go， 这个是约定俗成的啊，
大家都要这么去写。第二个，大家看这里，那么Go 程序呢，它的目录结构一般会采用这种方式，就是项目下面是 SRC， 然后是我们的 Go code 里面才是我们项目名，就是 project 01才是我们的项目。如果你在需要写第二个项目，就是 project 02，每个项目里面呢再去分我们的这个文件夹或者叫分包，明白吧？那么我们再来看这里面一个 package， package main 这个表示什么意思呢？好，我做一个说明，这个是表示啊，这是说明表示该文件就是 hello.go 这个文件所在的包是什么呢？是 main， 是 main 这个包。 OK， 那言外之意说，我们 Go 程序呢每一个文件都必须归属于一个包，而不能脱离一个包啊。这边我说明一下，就是在 Go 中每个文件都必须归属于一个包，归属于一个包。好，这个是大家必须知道这个细节的。再来看 import 表示什么意思， import 这个 mt 这个表示什么意思，我做一个解释啊。这句话表示的意思是，它表示什么呢？就是我引入了一个包叫 FMT， 就是 format 这个包啊，表示引入一个包，这个包的名字，包名就是那个 FMT。 那引它的目的是干什么呢？引它的目的就是我能够使用这个包里面的函数，引入该包后就可以使用什么呢？使用 FMT 这个包的函数，比如这里的 FMT 点 println， 这个 println 这个呢就是这个包里面的一个函数，明白的意思吧？就是比如 FMT 点 print。 OK， 那么再看这里，这里面有个 func main， 这个是表示什么意思呢？大家看，我做一个说明啊。 func main， 好，这关于这几句话啊，我要做一个简单的说明。这儿还有一个回来的这个标题啊。好，我把这个呢写到这里来。这个呢我要做几个说明一下啊。这个 function 它是一个简写，但是呢你也不能把它写全乎了啊。这个 func 是一个关键字，它表示什么呢？表示后面是一个函数。 main 是主函数，是一个主函数名，它是我们程序的入口啊。 main 是函数名。那么 main 呢，这个时候这个 main 就是代表它是一个主函数，是一个主函数，即我们程序的入口。就程序的入口呢就是从这个 main 这地方开始往里面执行的。 OK， 好，最后这一句话，因为这是第一个程序，所以说我解释的比较清楚，详细一点啊。这句话是代表使用这个FMT format 这个包里面的 print 里面的一个函数来输出这句话，点 print len 这句话表示啊，我简写一下 hello， 就是表示什么呢？它表示使用调用或者叫调用都可以啊，调用 FMT 这个包的函数什么呢？ print len 输出 hello world。好，就这么简单。那同学们再看一下这个目录，这个程序的结构啊，现在大家应该很清楚了吧？包名、引入，还有 function 是关键字，这个是函数名，然后呢这是调用包里面的一个方法或者一个函数啊，输出 hello world。 好，这就是这个代码的一个说明。那
做完这个代码后，下一步呢，我们就要做什么事情呢？就要开始来运行它一把，看没有？好，这一步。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写完了过后呢，我们可以用 go build 这个指令对 go 文件进行编译，然后生成 ex 文件，然后我们就可以运行它了。好，我们来把这句话粘过去。好的，好，我们把这句话放到笔记里面来啊。下一步我们开始要准备编译它。那给大家演示一下。好，同学们看到啊，我现在源代码已经有了，但是我现在怎么去执行它呢？同学们看啊，首先呢，我要进入到这个 main 所在的这个目录啊，这个目录对我们来说没有难度啊，我先进入到这个 DOS 的控制台，前面呢我们已经接触了一点点，对不对？好，我进到这个控制台 CD 到这个目录去，看清楚没有？进去了啊，我们切一下，这个时候你用 DIRE 看到，哦，这边真的有个 Hello World， 这就是 Hello.go 刚才程序。那么这个时候你怎么运行它呢？各位朋友，怎么运行它呢？你现在要做的是先把它编译一下。好，我给它编译一下啊，就是 go build Hello.go。好，我们编译，如果代码有问题它会提示错误，我们发现没有错误，没有错误，我 DIR 再一看呢，我发现我多了一个叫 hello.exe 的这个文件，看没有？哎，这个就是你编译过后得到的一个二进制可执行文件。好，我把这段代码放过来，看清楚了没有？好，同学们看一下啊，在这儿。那么这个地方我用了一个指令，就是 go build 什么什么的，最后我得到的一个文件是什么呢？就它，后面我们还要详讲啊，还要详讲。好，保存到我们的笔记里面去。好，也就是说现在呢，我通过这个 go build 指令已经得到了一个可执行文件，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运行它了。好，第四一步就是运行这个 hello.exe 文件即可。那有时候同学老师，我怎么去运行它呢？非常简单，你就是执行它嘛。那执行它的这还有什么可说的呢？非常的简单，一句话的事啊。这边看，一 hello 点 exe 回车，我们可以看到这边输出了一个 hello world， 这个就叫运行，看没有？你这个就是直接去执行这个可执行文件，就是运行它了。那么它输出了 hello world 这句话是从哪来的呢？就是你刚才在程序里边写的这句话，明白吧？哎，这就是输出的 hello world。好，我把这个呢也给大家放到笔记里面来，非常简单是吧？这就是运行。好，我把这句话放到这里来，哎，这里来。好的，那这个讲完了过后呢，同学们注意啊，我再多说一句，有时候呢你也看到有些这个老师在讲课的时候呢，他没有编译，直接用 go run 这个指令也可以直接执行这个源代码，也就是说它类似于去执行一个脚本文件的形式呢，也可以执行，但是呢使用的指令是 go run 这个指令。但是我要多说一句啊，同学们，在我们实际的真正的工作环境中是需要先编译再执行，这个方式呢只是讲课的时候有些老师为了方便然后呢用 go run 这个指令来直接运行这个程序，但是在真实的生产环境我们肯定是先编译再去运行，明白我的意思吧？但是呢它也就是说这个 go 语言它也支持一个叫 go run 指令直接对源代码执行，但实际上它底层还是要去做这个相应的工作的，明白我的意思吧？好，我把这个呢也给大家演示一下，就也可以用这种方式直接来执行一个源码，类似于执行一个脚本文件啊，但真实工作的环境生产环境我们还是要先把它编译起来再执行，明白吧？好，这种形式我也告诉同学们。好，也可以。好，那么现在呢我们来给大家看一下可不可以直接对一个源码进行一个 run go run hello.go 回车，我们可以看到一样的啊，你看一样的，
但是你们感受一下，如果说同学们有感受的话，你会发现这种方式执行速度要比这个慢，对不对？你看感受一下，你看这个时候其实它也在有一个底层边，你看再体验一下啊，你们注意数秒啊，一秒、两秒、三秒、四秒，是不是四秒才输出这个 Hello World 呀？为什么？因为你是源码嘛，源码其实计算机是不能执行的。那么它在 run 的时候呢，其实它也有一个将这个源码编译成二进制码的一个过程，只是它在这底层藏起来、隐藏起来，给我们隐藏起来了。那如果说我直接执行这个已经编译好的二进制文件，你们再来看速度啊，你看我一回车是不是明显要快一些啊？你再体验一下，一秒就出来了，对吧？你再看那个 go run， 再来看一下啊，一秒、两秒、三秒、四秒，是不是四秒啊？那为什么？因为其实这个 go run 它也要进行一个编译，只是说这个过程呢，它隐藏在它的这个指令里边去了，它在底层帮你去做了，明白我意思吧？好，那么这两种方式呢，大家都可以去用，但真正在工作中，我们是要先编译再执行啊。好，我把这句话呢也给同学们放到笔记里面去，看清楚了。好的，好，放到这里来。OK， 同学们，那我们的第一个在这个 Windows 下面去开发我们程序啊，快速的去编写一个 Go 程序呢 ，Hello World， 我们就讲到这儿。通过这个案例呢，我们对 Go 程序的一个基本结构做了一个介绍。那么同学们呢，先体验一下它的这个使用啊，这是一个最基本的，也是一个入门级的小程序，大家体验。这里面的重点就是要把这个目录结构，咱们就是写一个 Go 的项目的这么一个目录结构要搞清楚。第二个呢，要把这几个关键字搞清楚。最后，同学们呢自己也去写一个小程序来体验一下它的用法。好，这个快速入门的案例，我们先介绍到这里。